大家好，走得再远不能忘掉妈妈，走得再久也不能忘记祖国。再过几天，我们仔仔就要去读书了，所以我今天带领大家一起来唱这首歌，我有点不自量力。我认为他的歌唱难度是很大的，但他内心表达的情怀是每一个中国人应该有的。这首歌就叫做《我爱你中国》，而且非常巧合的是，我们这个钢琴又是珠江集团的建国70周年的红色的钢琴，全国它只产了70台，这难道不是另外一种爱国的情怀吗？所以各行各业都有家国情怀，我们永远忘不了生我们养我们这块土地。所以通过这首歌来祝福我们伟大的祖国永远繁荣昌盛。这首《我爱你中国》献给大家。百里鸟从蓝天飞过，我爱你中国。献给你。